日本跟菲律賓談判居然沒有找我們哦，那所以罵得要死嘛。昨天我們節目罵了半天了，這是搞什麼？對不對？你不是喪權辱國嗎？怎麼可以呢？我們駐菲律賓、駐日本的代表，你們吃什麼東西啊？拿公帑你幹什麼？失職，通通召回來。日本駐台灣的、菲律賓駐台灣的代表，應該找來訓斥一番。海巡署立刻派船去，對吧？加強巡視，不是應該是我們的這個領海啊，我們的經濟海域啊。好，外交部被罵了以後呢，昨天改口了，說不要損害台灣的利益。不過基本上至少改得還算快了。還沒有一意孤行，還沒有在那堅持說，他肯定什麼這個樂觀其成，他們很好，那麼還好沒繼續堅持，至少知道方向不對了。漁民也生氣啊，那漁民的權益誰來保護？好吧，因為被轟嘛，所以呢，海巡署就說，不是我海巡署管的，是外交部，至少外交部不便代为回應。哇，這很會甩鍋，一甩到外交部去了。海巡署不是我，是外交事務啊，所以我們看這是日本，這是菲律賓，然後中間有一個交集，就是他們在談這個，那這個就在台灣旁邊啊，對不對？我們的漁民，對不對？從你看台東、花蓮、台東、高雄、基隆都要在這地方捕啊，尤其現在黑鮪魚季節啊，漁民一年就是這一季是非常重要的黑鮪魚啊，這怎麼辦啊？李四川就說他的爸爸40年以前被菲律賓抓了。15天沒有消息，以為死了，後來傳出來說沒死，菲律賓跟他要15萬的這個贖金，那時候15萬，40年前15萬很多錢了所以呢，他標了好幾個會才把他爸爸贖回來，所以意思就是說中央對這個漁民的權益要重視了那另外我剛剛講嘛，黑鮪魚季現在又擔心是不是14-15年前的廣大興事件重演，民國102年就14年以前。廣大興，菲律賓就用槍掃射我們的廣大興，就有32個彈孔，然後呢，65歲的漁民叫做洪石成，頸動脈失血死了漁民也蠻辛苦的，65歲還要去捕魚，其實也很辛苦的工作，就被打死了，多冤枉好，那麼國台辦說你們日菲這個協議無效，大陸的海警依法巡查，這是他們的正常職責，所以呢，媒體就說民進黨天天喊保台，難道只為了選票嗎？那海權都被瓜分了，都無動於衷嗎？我發覺民進黨就是說，你強硬要對每一個國家都強硬，主權不是只對大陸，對大陸就要主權，要尊嚴，要平等，對我們不公平，那是選票嘛，這樣就罵大陸有票嘛，罵北京有票。我常講說，北京是民進黨最好的朋友。真的最好朋友。如果今天北京態度突然放軟，所以我們台海和平不打台灣了，民進黨票就沒有了，他不知道怎麼選了，真的不知道怎麼選了。那越強硬，民進黨在那邊就是逗你，就弄你。但他碰到日本就不講話了，連菲律賓都不敢講話。日本說還強，菲律賓他也不敢講話，那搞什麼？那主權這時候不用了嗎？就不用了嗎？這不是很好笑嗎？看一下。我們會按照相關的法令的規定來做相關的護漁的動作，所以不會影響漁民的權益。海委會承諾護漁，因為漁民憂心，日本和菲律賓宣布啟動兩國專屬經濟區及大陸交層海洋邊界談判，劃設範圍可能和台灣東部的專屬經濟海域高度重疊，而影響作業。漁民希望政府可以發聲，爭取談判空間，但外交部第一時間表示，日菲雙方透過和平對話解決海事問題，外交部給予肯定，引發批評。無視我國權益。那我們的主張在哪裡呢？我們也有劃設經濟海域的權利，不是嗎？樂觀自己在重大國際議題上面的缺席，這是哪門子的外交？我覺得應該這螺絲掉滿地啊，不要滿腦子只想着出訪啊。日菲海域劃界都劃到家門前，在野大嗆，政府不敢吭一句，連綠委都坦言，中央應該要有應對。那如果有相關損害到我國漁業權的事情或者是妨礙我國漁民作業，那政府當然應該要有態度。我們現在所有的海域的部分會根據疑訊期的這個情景，會派遣大艦在各個海域。這部分是外交部的權責，所以我不方便替外交部回答。既肯定一說引發風波，外交部2號也改口，請日菲在談判過程中不應損及台灣的利益。漁民還懸着一顆心，國際情勢牽涉到台灣權益。
那這對高雄有沒有什麼影響？當然有很大的影響，大家都快氣炸了。專屬經濟區，這對我們來說就是一個國家主權跟一個經濟利益。那這個部分裡面來說呢，它所劃分的日非劃分的這個區域，對我們高雄漁民當然非常重要。你看到剛剛所呈現出來的區域嘛，那就是像目前為止又是我們的游釣，還有我們的尾釣，他們的這個所謂的遠洋漁城裡面一個非常重要的一個區域。如果他把它劃分出來，我們的高雄的漁民一出去，難道就要被越界、扣押、重罰嗎？這是我們該承受的嗎？所以我覺得外交部在第一時間給予肯定，這就好像是我們在分人家家產，人家已經在分到我們的家產了，我們還在旁邊給他怕婆啊，說好很肯定，這是對的嗎？這完全匪夷所思啊！所以說，我覺得我們家外交部真的是已經失灵到極點了。所以我想，最近大家有把那個廣大興28號的事件全部拿出來談。那時候的馬英九總統，那時候我們的海巡署是採取一個什麼強烈的一個手段來維護我們漁民的一個主權。到爭了這麼多，也迫使菲律賓然後做出了一個道歉的一個部分。所以我們這樣只能說，目前來說的話，真的不是所謂的口頭上的所謂的友好關係，白紙黑字那個才是最重要的。所以針對這件事情，高雄的漁民都非常的生氣。我們真的覺得要呼應，真的是目前來說的話，48小時來過做一個道歉是，但是呢，我們真的是要求賴清德總統，你要拿出中華民國總統的一個高度嗎？人家就已經親門踏戶到我們的門口了，你還在那邊告訴外交部是肯定，只是因為他們沒有跟中國談，你就覺得沒有中國，你給予肯定嗎？還有第二個，我們是強烈的要求，對於我們的海巡署，還有一定要強烈的護民到底。他們像簽訂的這樣的一個合約當中，到底實質對我們高雄漁民、對台東的漁民，到底產生一個什麼實質的一個影響？如果真的是被一越界，然後呢受到一個所謂的海浪上的這個彼此之間的國際間的一個衝突，我們的海巡署要站於一個什麼樣的角度？我們的外交部要站於一個什麼樣的角度？你是不是要更強硬的跟菲律賓、跟日本來做一個抗議？你沒有做抗議的話，你真的告訴我說你真的維護台灣的主權到這樣的一個什麼樣程度嗎？保台到別人都已經到我們門口了，漁民都要出去了，你這叫保台嗎？所以我覺得這一件事情48小時雖然有所轉換，但是一剛開始所呈現出來的態度，就表示你根本完全沒有把我們台灣真的放在你的第一位上。那邊要6月1號，在日本的官方長官木原忍，他有講很重要的一句話，我就要作為參考了哈。邊界劃定的協議是在規範當事兩國，也就是日本跟菲律賓，對於第三者或第三國不具備法律上約束力。所以剛剛資深委員說啊，如果說在這個範圍之內，如果說我們的漁民被其他的這個國家去執法的話，我想在他的說法裡面是應該不存在，因為他只是在約束說，譬如說假設有衝突的兩方是菲律賓或是日本的話，那他們就有這個 EEZ 的這個事情協議去做處理。這就好像我們在談很多這種所謂的這個雙邊貿易協議的時候，可以說我們兩邊談啊，我們沒有加入第三國，沒有加入第四國啊，因為其實只有兩邊在約定嘛。他們5月28號這個雙方首腦會議之後，先從這邊去做開啟。那另外一個，我覺得這個也是台灣自己現在面臨中華民國自己的一個很大的困境，就是說，好，今天如果要談的話，中華民國有辦法去跟日本談一個 EEZ 的協議嗎？好，我們用什麼樣的角度去跟他們談？我覺得在過去有一段時間是可行的，有一些政治上的因素。但就現在的氛圍來講，我們是不是可以說，我們突然第三國去加入，人家本來就沒邀請我們這件事情？其實我自己是打一個問號，就是說，人家本來就在他們自己進行人家的交流，但是我們自己插進來說，你影響到我了。那事實上他自己的說法也說，我沒有影響你的情形之下，我覺得我們要採取什麼樣的立場？的確，外交部去講說，希望不要損及台灣利益，我覺得這個已經做了一個表達了。那做完這個表達之後，是不是我們要進一步去談說，那我們再加入一個新的協議？這個其實我不是很有把握，說我們在現在的情況之下，到底把這個事情講得清楚比較好，還是講得不清楚比較好？玉祥兄，有一句話叫做“前人種樹，後人這個乘涼”。好，我覺得現在這個海權這個問題，有點像是前人種樹，後人砍樹。你說現在這個講到這個馬英九，現在這個時候好像有很多的這個風味對他不太好，對他有很多負面的批評。但是我所參與的幾件跟這個海權有關的事情，我覺得馬英九是值得被讚美的。我們講廣大興案這件事好了，15號那天的晚上，在外交部談判，日本的駐中華民國代表跟林永樂部長他們在談，然後呢，到晚上我已經忘了他幾點，他9點多的時候，我跟馬英九總統通了一個電話，我問他這情況怎麼樣，他告訴我說非常不好，所以我現在回家，大概是沒有談什麼具體結果。我就跟他講說，馬總統，那個關鍵
在北緯20度，就是暫定執法線。我們跟菲律賓之間有個叫暫定執法線，雙方都不要輕易的越過那個線，就這樣子。我說我們如果不過那個線是不行。他問我為什麼？我說因為我們的聯合這個廣大興號被開槍這個事情是在暫定執法線的底下，好被開了槍的。但是你人道上不管你怎麼樣，你也不能開這個槍啊。他是用步槍、機槍合在一起掃射的，哦，所以馬總統說好 ，OK。到了第二天16號的時候，我接到一個檢舉電話，我現在不能說是誰打來的。他告訴我說，這個船沒有我們的軍艦、基德艦跟其他的軍艦，並沒有過這個北緯20度，沒有衝下這個暫定執法線。我說那這樣沒有壓力。我正在國賓飯店請人吃飯，那又遇到空襲警報那天，我只好坐着計程車趕到立法院，把海圖交給洪秀柱副院長。我說你等下去找馬總統啊，因為我在前吃飯，我還回國賓，你把這圖告訴他。一定要過這條線，馬總統馬上就，後來是洪秀柱副院長告訴我，他馬上打個電話給高華柱，高華柱國防部長是在立法院準備接受質詢，他聽到電話以後呢，就大概跟馬總統報告說，海巡署的船有下暫定執法線，我們軍艦的確是沒有，我們就停在這個線上壓着線。馬總統說，你現在馬上給我下去。所以到了3點多16號，就第二天的談判的第二天16號的時候。軍艦整個衝下去，大概10幾海里，菲律賓就真的是緊張了。說很快事情才急轉直下，又道歉、氣胸，然後這個補償，整個戰呢，因為美方也不想看到這麼亂。其實不是只有這件事，還有一件事就是2008年的所謂的聯合號海釣船的事情，日本把我們海釣船給撞沉了，把船長跟另外一個船員抓走了，關起來。要錢，你知道那個時候也是我那時候我們跟捷地法院的朋友們，國民黨的幾個同志，我們就堅決要求說，派基德艦，把這個槍炮子彈準備好，我要準備到這個釣魚台附近去示威這樣子。你知道那個清晨大概6點多鐘，那時候齋藤日本駐中華民國代表叫齋藤，清晨6點多約王院長在立法院見面，說可不可以勸我。不要堅持基德艦要出去，這樣子會鬧得很無法收拾這樣子。我那時候跟你開個玩笑，這個吳伯雄黨主席打個電話給我說：“哎，林玉芳，這個事情不要這樣子做。”我說：“我們就要堅持，要強硬，否則保不住我們的漁權。”你知道我那時候很不禮貌，現在事後想起來要跟伯公道歉。我說：“伯公啊，你管國民黨，你管黨權，立法院的事情你就不要管。”我當時比較衝了，而且那時候我對日本就是很不爽嘛。可是最後就是有效啊，所以馬總統當時坦白講哈，這個我們對他的比較強硬的建議，他都接受，而且都成功。你想這個釣魚台為什麼多4000多平方公里的，讓我們的蘇澳跟各地的漁船，台灣的漁船可以去那邊捕魚，4000多平方公里，哎，是怎麼來的？那馬英九支持海巡署派這個海釣船，這個還有其他的這個船，海巡署還派軍艦去護航，在這個釣魚台附近這樣衝撞，那中國大陸當時也在衝撞，所以日本人就後退了這樣子。所以我在這裡只要講一件事，就是說我不是要特別替馬英九替他支持他哦，在很多人在批評他的此刻哦。但是我要講一件事，歷史是歷史，什麼叫歷史的真相？而且要強調一件事，台灣不是個弱小的國家，我們不容許別人隨便的侵占我們漁民捕魚的那樣的一個權利。菲律賓跟日本在談專屬經濟海域，就已經侵犯到我們的專屬經濟海域了。我們外交部還說歡迎，我告訴你，像這種情形，外交部長就應該立刻下台了。休息一下再回來。好，昨天不幸啊，空軍 T-34的教練機失事哈，40年這教練機，怎麼台灣國防預算這麼高，對不對？怎麼搞個40年的飛機還這麼飛？
2個中校飛官殉職，一個下個月就要退役了。哦，這個時候，你說真的是，哎，不知道怎麼講哈。發動機失效，他演練的就是發動機失效怎麼辦？因為飛機總是有可能遇到發動機不行嘛。所以那它理論上它沒失效，但是要演練失效什麼意思呢？就把發動機的馬力給它降到最低，好模擬它失效了，就這個意思啊。就沒想到呢，就真的失效了。那到底怎麼回事？現在還在查，也搞不太清楚。說目視大概在1000英尺到500英尺之間墜了。那500英尺就差不多150公尺，50層樓高了哈。那跳伞也很難跳了，因為跳伞要有一定的高度，它也沒有彈射椅。彈射是彈高再開傘，它沒有彈射，它要自己跳起來根本來不及哈。所以呢，又說發動機也沒有故障，因為有故障可能會講啊，都沒有那怎麼就失效了呢？到底怎麼回事呢？而且呢，它7點多40幾分，前21分鐘、22分鐘墜，20分鐘繞場4次，它有各種的科目，高的啦、低的啦，各種科目都沒事，就到第5次右轉的時候，要模擬迫降，就是我實在不行了，沒有動力了，我要迫降，到底怎麼迫降？它基本上它是那个這個螺旋槳。螺旋槳一般算是比較安全，因為我以前很多年以前坐飛機，我說那都是噴射，你怎麼是螺旋槳？他們說比較安全的，萬一試試還可以滑，比較安全。再講，因為它可以迫降，應該慢慢滑下來，不知道怎麼回事。空軍說沒有用無線電求救，沒有求救啊 ，Mayday， 沒有求救啊，也沒有拋出機外，所以一說有一個被拋出機外，說沒有啊，那所以馬文君國防委員會的召集人就說太老化了，40年了嘛。所以應該要換新的了，那軍方否認，裝備都是妥善率很高的。反正軍方遇到這種事情叫你買新的機你就買新的機，立法院支持你，你不買，對不對？你什麼意思？我不懂啊。就非要給漢翔去做嗎？你能夠做出來也好，你什麼時候能做得出來呢？非要說到2033年時間才到，2033年，而且全世界還有3個國家在用，哪3個國家講過？聽聽看，美國嗎？日本嗎？哪3個國家？然後呢，這個盧繼佑這個飛官4年前就說開 T-34是在玩命，結果呢，沒想到還真的把命給送了哈。所以呢，這個家屬說，我以兒子為榮，但是沒有想到再榮也不希望兒子犧牲生命了哈。6年不是60年，不是16年、20年，這6年過去6年。就14架飛機摔了，20個官兵殉職了，到底怎麼回事？對不對？你不外幾種嘛，訓練的問題、人的問題、機件的問題，就這些嘛。那人訓練那要加強，但是如果說因為機件或者飛機本身，那就要改善呢，對不對？尤其像這種教練機這麼老了，40年了，還不應該換嗎？還等什麼呢？我們看一下。當時判斷應該是在往南的過程當中。發生這個墜毀的情況。機號3414的 T-34C 出照機墜落地點不是在主跑道，是隔壁的戰備道附近。空軍解釋，當時執行的是模擬低空發動機失效科目。T-34在36L 跑道由南往北完成上個科目後，前座的盧飛官接獲後座的過考核官指令執行科目，必須用小坡度回轉，逆向面向戰備道，因此循正常方式右轉，機臂朝下朝南操作。當時目測高度500到1000英尺，沒想到此時飛機衰落。那可是在這個操作的過程當中呢，他就要用原來的高度加上之前爭取的高度來去維持我空速100海里，因為如果說低過100海里的話，就可能會有危險。前教官說，機頭朝下很正常，因為飛機得用高度來換速度，飛行攻角一定是負數。那墜機前有呼叫嗎？初步了解錄音操艦跟塔台跟飛行員的無線電通話，沒有回報發動機有故障。那有關是不是有沒有故障，這個還在調查中。簡單說，塔台沒接獲異常，也沒收到 Mayday。不過在約500英尺的話，來得及通報嗎？ 500到1000英尺應該是足夠他判斷
跟無線電呼叫出來，除非說它突然發生，那這個高度可能是更低的情況之下。如果說真的它有發動機失效的狀況，劉賢教官很難過，指出這2位學弟都很優秀，飛行經驗很豐富。T-34雖說是安全的飛機，但機齡40年是事實，飛安也被檢討。現在在全世界還有3個國家在服役，飛機的妥善情況都是非常良好。後續這個出教機的採購部分，那本軍也已經啟動了相關的這個研究。2位飛官飛行時數都破2000個小時，到底什麼原因造成不幸殉職？待好好理清。完全不是我们刚剛在講說3個國家在飛只有3個國家在飛。全世界100-200個國家，只有3個國家在飛，將近200個國家。我覺得這個到底是有什麼好去說的？就我們剛剛講到說，我們並不是沒有編列國防預算，而且我們的國防預算這一兩年的討論是在編非常多國防預算，我們連尖端的什麼需要的不需要的都在編了，為什麼一個那麼老的40年的這個教練機不編呢？我就覺得這個。就是當我們很多東西都要買的時候，為什麼這個東西看起來每天都要用，常常都在用，是我們在操練的過程當中非常倚重的一個東西，為什麼不去換它？而且原廠已經沒有這個零件了，麻煩在這裡。然後我們剛剛也講，那而且立法院跟你說要換了哦，1次2次說要換了，你就還是都不換，你就沒有辦法去理解為什麼哦，就是說你說今天立法院哦，通通丟給你看立法院都不編預算，那也就罷了，立法院編了預算之後你又不編它，然後呢就讓這樣的一個事故不斷的發生，這點是我非常不能理解的。然後呢，還講說還有3個國家飛，我覺得只有3個國家飛，而且這個3個國家就剛剛趙先生講，又不是大國家，印尼是不是？印尼、阿根廷，就是它並不是一個。所以我好，這是第一件事情，就是為什麼不去汰舊換新？那第二個的話，我也不太懂，就是說，我覺得最近每一次的這些失事，我覺得當然有更多的專家更適合談這個話題，但就我們這樣的新聞媒體的角度去看它，幾乎每一次都說。人部分訓練非常的充沛哦，然後體能狀況都非常的好，然後呢，通常大家講啊，那會不會是機械故障？通常都說機械沒有故障，那我就不懂啦，人也沒問題，機械也沒問題，但老是出意外，那到底是什麼問題呢？就每次都這個樣子哦。然後呢，出了意外之後，那就說好，暫時停飛，這一款出意外就這一款停飛，那一款出意外就那一款停飛。然後過了一段時間呢，當新聞不再報道之後，突然間又都在飛了。那過了一段時間，再一次的悲劇再次發生，這到底是怎麼回事？哦，就是說你這個連我們從外行的角度去看它，你就說都沒有辦法足以說服大家。就當你都說一切的一些。所謂的 checklist 的嘛，你要起飛之前，你人要 check， 你的這個飛機要 check。當你 check 都沒問題的時候，上去了，那就墜機了。那我覺得一定是 checklist 有問題嘛。第一個，你 check 的 list 的項目對嗎？項目完備嗎？或者說你在 check 的過程當中有真的落實嗎？還是中間出現了一些便宜行事，出現了一些呢打高空上沒有真正落實下的東西，就是說明明應該不行，你可能就這個就是看起來就是一切的這個如故的就是這樣過去了。我真的有聽說過有些人，比方說他身體不舒服，但是因為他們的訓練，如果說你今天不上去的話，可能還要去更改這個班表，非常麻煩。差不多可以飛就去飛了。你們這種類似的狀況，所以我就說，是不是我們在過程當中人跟機械該要有的確認，其實都沒有真正的落實，否則為什麼每次都說都沒問題就有問題？當然，我就覺得這個機型的老舊確實要正視的問題，而且你國防部也知道這個問題啊。對啊，包括說你也討論過是不是外購？外購這個初級教練機又不是非常昂貴，也不是高科技，一架目前就市售國際市售，在美國的什麼有個新的 T6。大概就$750萬到$900萬一架，最多1000萬了。对，最多1000萬。這個總共我們台灣，但是如果需要40架的話，那個總量的金額也不高啊，也 OK 的。120億台幣，這算什麼呢？對啊，所以然後你說漢翔造，漢翔造當然一架比較貴，但是當初民進黨執政的時候，在蔡英文時代有說要去換，所以那很多的人也都願意去配合，漢翔願意說他願意研發，但是最後預算撤回來的也是在蔡英文政府。那你是把這些空軍官兵們拿來當開玩笑？那我們這個一個殉職的飛官說啊，他覺得他開這個 T-34像等於在玩命。那我們的這個空軍的長官說，哦，這沒有不能這樣講，個人意見。我覺得對於都死了，對於王者，我覺得是很大的羞辱。你當這個他說他是覺得在玩命的時候，你應該就檢討
為什麼不能夠讓大家有一種在出任務的時候有安心、有安全的感覺，不要讓家屬提心吊膽？那這個媽媽說：“哎，希望這個事情能夠讓國防部汰舊換新。”那我們不希望這個媽媽講的話，明天就忘記，然後又用各種政治的理由，然後又不知道說要給漢翔做，還是要去外購理由，又拖下去。他說要到2030年之後，2033之後他才會完全的退役。各位。還有8、9年的時間呢，所以我覺得國防部不要拿大家的這個空軍的人命啊當賭博、當賭注，所有的家屬非常的痛心。如果易地而處，你會怎麼想？不是，就是說媽媽說希望不要再有了，你难道希望以後再看再有其他的媽媽再為自己兒子在那邊抱憾嗎？哦，而且就是錢也不多嘛，你漢翔就算是這40架給你做了又怎樣呢？你從此就可以做一大堆。航空工業就起飞了，就可以外銷了。假如真的這樣子也罷了，也不是啊，它就這麼小個市场啊，那要怎樣呢？对不對？你要拖到2033，你什麼意思呢？我真不懂啊。然後現在根本原廠不產零件了，那零件會壞呀，那只能把其他飛機零件拆了補這個，拆了補這個，變這樣。原來買了40幾架，現在聽說剩下30幾架，然後30幾架敢全部拿來飛嗎？中間一定有些還要做這個零件的供應的飛機啊，變成這樣子，那還飛嗎？飛官飛的時候心裡會安嗎？而且那個飛這個飛機一定是剛開始學的飛官嘛，他是初級教練機嘛，剛會學的嘛，剛開始學的嘛，那這開的心裡毛毛的，對不對？那以後你要在招人的時候會不會遇到困難呢？你那個有形無形的要有多少？你不會算嗎？休息再回來。